晋美集团篮球场长约40米，宽约30米，高约12米。在此场地中安装了3台制冷量68千瓦、制热量75千瓦的 LTS 高大空间专用变冷媒多联空调机组，用于降温和采暖。空调设备的风速及出风角度均可无极调节，不但能够满足场地的采暖、降温需求，而且能够实现无风感舒适送风。该空调系统采用无线变频控制方式，使得设计、施工、操作以及维护都更为便捷，从而节省了大量的人力和物力。空调系统还具备恒温控制、定时开关机控制等功能，能够实现精准控温、节能运行。此外，它还具有设备状态及数据分析功能，能够记录每台设备的运行状况，进行各环节多维度的数据分析。空调的所有运行状况都清晰明了，其还具有各个系统独立控制、冬季无需考虑防冻的优点，是一种极其成熟的高大空间供暖空调应用方案。